各位同学好，我们这次要介绍的是 Python 的基本的语法这个单元。这是我们的大纲。那在建立变数里面的话 ，Python 在变数的使用是非常灵活的。那在变数的资料的类型的话，我们会赋予它的这个值是自动决定的。那 Python 变数的话非常的直觉，所以呢，你只要使用了等号就可以赋予变数的值。那在变数的命名规则里面的话，有合法的字符、首字的限制，还有不允许空白跟保留字，还有区分大小写的部分。那在资料型别的部分的话呢，在这样一个数值型别，我们会有整数啊、点数跟不临值的部分。那另外的话也有字串的型别。那所以这时候你可以用 type 这个函式来查询变数的型别。那型别的转换，那 Python 里面提供有很多种方法，可以将资料的型别之间去做转换。那在图中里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你可以用不同的类型之间去做转换这样一个方式。在输入里面的话呢，在 Python 里面它提供一个输入资料，我们会使用 input 的这个函式，那我们可以输入字串，那字串转换成整数的型别。转换后的话，赋予值在这个变数的 egg 里面。那在输出，我们可以用 print 函式在输出资料，然后呢，透过参数，然后来格式化输出的内容。那翻译中的话，可以改变行列的字元，最后再输出 Hello World 这样一个结果。那在缩排跟区块的结构，这边的话 ，Python 对于定义程式码的区块是透过缩排的，它不像其他的语言的话，都会用刮胡啊，或者是其他的方式。所以这个常见的区块的话，包含了有判断啊、回圈，还有函式的定义。所以呢，如果你不小心用错的缩排的话，会导致缩排错误，那导致整个程式是无法执行的。条件式基本的话呢，有if的这样一个描述来判断一个条件是否为真。所以当条件是成立的话，它会执行这个程式代码。所以呢，如果我们希望程式不成立的时候，会执行另外一个的代码，那就是程式码。这时候我们可以使用 if else 的部分。这样的话，无论条件是否成立的话，程式码都会有一个行为。然后多重条件式。有时候我们需要判断多个条件，这时候可以使用 if else 这样一个判断，然后来条件来做多重的判断，由上至下逐一的检查条件。如果它是 true 的话呢，它的执行该区段的程式码的部分，然后跳过其他的判断的程式码。那所以呢，过多的条件式的话，也会导致程式码过于复杂了。降低可读性跟维护。那在槽式条件式里面的话，这是在一个条件的语句里面的内部会有一个或多个条件的语句，那用来处理更复杂的逻辑判断。那条件式里面的话有逻辑的判断，那有比较的运算值，然后用来比较两个值的大小啊、等于啊，或结果来返回一个不临值。true 或者是 false。那另外一个条件式的判断的部分的话呢，我可以用逻辑运算值来用于多个条件式的逻辑组合，然后呢可以有常见的运算值，有 and、or， 还有 not。那在回圈这边的话，是我们在例面一个序列里面的话常用的。例如我们之前看到有 for 回圈，它是作用一个序列中每一个元素执行一次的操作。那我们可以有效的用高效率去处理资料。然后回圈里面的话有while回圈，那我们可以将不确定执行的部分几次的话，依照条件的部分来使用。然后呢，回去里面的话，当我要终止的时候，我可以用 break 的部分跳出回圈。然后我用 continue 的话，跳次本次的回圈，它继续下一个回圈的执行。那
回圈里面的话也有巢式回圈哦，它就是一个回圈里面有内部有多个回圈的部分，那适合在比较复杂的问题或多层次的那个巢式的回圈里面来影响程式的效能。好，那字串处理里面的话呢，一般我们会使用在分割字串函式，是在字串根据特定的分割符号列表的函式。在这个处理当中，我们会拆分这个资料的场景中比较常使用。如果你是一个长字串的话，可以把它拆成若干个单字跟词语，然后呢可以使用分割字串的函式。好，那在字串处理里面的话，常看到的就是过滤的函式，就 filter。它是一个强大的工具，它可以迭代工具中筛选出符合的特定的条件的元素，那简化我们要执行资料的一个过程。那在字串处理里面的话，有一个内建的蛮常用的排序，就是 sort， 它是可以用对序列进行排序。可以修改这样一个列表，不用返回一个新的列表。那字串处理里面的话，刚刚提到了排序嘛，那因为刚刚的排序，它会改变原本的列表。那我们如果不想要改变原本的列表的话，可以用 sort， 那可以返回的时候，它就会产生新的列表，也不会对原本的列表做改变。函式的话呢，函式是一种执行在特定的任务跟那个程式码里面的。例如，如果我们需要经常计算某个数字的整合，我们就可以定义函式来执行这个任务，不用每次都写相同的程式在里面。好，那在资料处理的函式里面的话，允许的可以迭代的物件，可以批次的去做操作，来提高程式码的简洁与可读性。所以在 Python 里面的话，我们会有译名的函式，那可以简洁这样一个表示。我们可以建立一个小型的函式，不用def 这样去做定义。map 的话可以指定它的一个迭代的物件的元素上面，可以返回新的迭代的物件，包含了函式的一个结果。那在资料处理的函式里面的话，也有一个转换索引的函式。它可以迭代物件中每一个元素加上索引，这是常用的一个获取索引值的一个状况。然后物件长度的部分的话，返回的话也可以返回迭代物件的长度，来检查列表字典字串里面的元素的个数。那在函式里面处理里面的话的函式里面，我们会常用到的是所有的元素，它可以迭代这个所有的元素是true。就返回是true，任一个元素的，如果任一个元素迭代的物件是true，返回就是true。还有大小值的一个迭代的一个部分，可以得到大值或最小值。好，那历史里面的话呢，它是一个可变的序列类型，它可以储存多个元素，允许修改元素。好，那字典的话呢，它是一个可变的无序的集合数据的结构。用于储存键与值的对的这个部分，那每个键的话是唯一的，那通常是不可变的，例如字串数字元组。那元组的话，它是一个不可变的资料结构，通常是在储存一组的有序列的元素，那元素中不可以有不同的类型的数据，包含数字、字串、布林值，这样甚至有其他的元组。那元组里面的话，有主要区分是元组是不可变的，所以一旦建立的话就无法修改内容。当你需要储存不会改变的数据时，元组是一个最好的选择。好，那元组里面的话，我们会把它作为字典的键。当做字典的变数里面的话，有元组的话有 Apple 跟 Red 组成。那这样的话呢，元组的话把键当做查询对应的数量，然后呢，使用字典的话，取得该键的值。那 set 的话呢，它是一种无序、无会重复的集合的数据结构，那所以用于储存不重复的元素。那 deck 的部分的话是双向的地列，它可以引用那个 collection 的模组来使用，它是在序列中的头部、尾部，还有都可以
插入跟删除元素，然后有普通的列表做相比的话，双向地列的部分的头尾操作是更有效率的。在索引方法里面的话，比较推荐的是有一个 in 这个关键字，它可以检查某一个元素里面是否有这个序列，然后呢返回 true 或 false 来表示这个是否存在这个序列里面。然后呢，搜寻方法另外一个也会常用的是 index 那在列表跟字串里面的话的类型的方法之一那查询某一个元素里面的列表中索引的位置，如果元素不存在的话，它会抛出异常的讯息。那搜寻方法里面的话有一个2元二番搜寻法那这个当你的序列不断的划分前两半的时候，那根据目标元素与中区的元素的比较结果来缩小范围，来适合自己排序的一个部分。那在错误例外处理常见的部分的话呢，程式码的话会存在一个语法结构的错误，是无法被 Python 直译所理解的。所以像例如分母为0的时候会引发错误，这适用于一般的除法运算。那不区分的浮点数、整数还是整数呢？在字典找不到指定的键，这些都是常见的一些错误的地方。然后呢，在错误的与例外处理里面的话呢，我们会使用 as 跟 try 这个区块，然后来做这样一个程式码的测试。如果程式码成功的话呢，它就会在 try 区块就会继续执行，不会发生例外的执行。好，那以上是我们对 Python 语法的介绍。好，感谢你的聆听。